我好像答应过你，要和你一起走上那条美丽的山路。你说，那坡上种满了新茶，还有细密的相思树。我好像答应过你，在一个遥远的春日下午，而今夜在灯下梳我初白的发，忽然记起了一些没能实现的诺言，一些无法解释的悲伤。在那条山路上，少年的你，是不是还在等我？还在急切地向来处张望。